央视新闻三十分栏目报道了王菲、陈奕迅将在龙年春晚共同联袂演唱《因为爱情》的消息。这也是春晚导演组宣布韩庚、李玉刚加盟后，又一对大牌明星将出现在龙年春晚舞台上。此前，王菲曾在2010年春晚上演唱过《传奇》，宣告自己的全面复出。而此次龙年春晚“回家过大年”的主题打动王菲，双方沟通后确认加盟。而此次，她将搭档陈奕迅共同演绎《因为爱情》，两人的表演将在家的板块亮相。除夕夜，两人将以何种造型出现，又会用什么样的方式演绎，都令所有人期待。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